哦，我的喵喵们！自从我爸学会给猫拍屁后，仿佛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。现在每天都要来我房间拍上一阵子。你是不是拍屁逐渐上瘾了，爸爸？对，拍屁股会上头啊！上头啊！你人上头还是猫上头啊？每日一拍，解锁新场景。瞅瞅，哎，还要啊？九月真的是，还是你最会享受我九月。哦，九月，你这个眼睛往前溜，哇塞，在跳舞，九月在跳舞，在跳舞，哟，哎呦，你这个手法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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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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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受不了了，哎呦，哎呦，天啊！你这个手法好专业，专业撸猫，专业的露珠手法。哎呦，九月，九月，你要是被绑架了，你就眨眨眼。九月，好大一次。让我看看是哪个小朋友还没有3连加关注呀？